彰化市多了一个新的森林公园，位于保四总队对面的崭新华阳公园，占地约5公顷，是彰化市最大的公园。从体育场走过华阳吊桥，也可以到华阳公园，是民众平常运动及休闲的好去处。今日下午，彰化县长王惠美会同议员、当地里长及乡亲一同视察。王惠美表示，彰化县政府争取内政部儿童游戏场环境设施改善计划，办理华阳公园儿童游戏场环境设施改善，总工程经费550万元，感谢中央补助350万元。县府在议长谢点玲及议员们的支持下，自筹款200万元，正式开放使用。大力的支持，那也感谢各位议员的协助。那这一次主要我们改善的地方有2个，第一个是整区游具比较旧的地方，我们做修缮，那符合那个检验的标准。那第2个就是新开辟这个森林探索区。那这个森林探索区它需要在13岁以上才能玩，因为它这边挑战度比较高一点哈。那来玩的话呢，也要注意自己本身的身体的安全，然后还要记得要穿布鞋来。掌声谢谢我们处长、副处长工作同仁，好不好？我刚为什么要跟大家报告？因为我们112、113，我们这2年，我们很努力的在跟内政部就争取了1亿7800万，然后呢，我们呢这个地方自己准备了4亿多。总经费是2亿2，把我们彰化县有56个公园先整理起来。但是县政府在议长、副议长、议员的支持之下，我们做的都比较大规模。有去过田尾怡心园的举手？有。好，有去过深港的举手？有。西滨海岸的？有去过兔马路的举手？在园林有去过延平公园的举手？这里就比较近了哈。所以利用暑假期间天气好一点的话，可以请爸爸妈妈把彰化县这几个，还有一个三和公园的所有的这个公园，你们一个一个去玩。我们现在在各个乡镇一直在盘点，只要找到地方，我们就是一个公园那个游具一个一直在做就是希望孩子不是只看打山西。跑出来晒晒太阳，流汗，然后呢玩一些游具，大家有一些亲子的一个不同的一个这个相处赞！林雨涵看妈妈。1、2、3，县长赞！什么都好玩。咱华阳公园咱为体育场行过吊桥，就会使来到这。那咱即届中华县政府甲咱中央争取350万，咱县政府家己提出200万，甲这整理做好较属于大自然，互咱会使13岁以上的囡仔会使踮遮晒日头，来流汗，做无共款的即个攀爬，还是一寡挑战欢迎咱13岁以上的囡仔会使来遮挑战家长的较细汉的家长陪同嘛是会使咱县政府伫即112年到113年，拢总有整理着56个即个公园那甲咱中央有争取1亿7800万，咱地方家己提出，原来有4000多万，所以拢总有2亿2000万的经费来整理咱这56个即个游戏设施那希望咱的乡亲会使多加善用。那县政府家己本身嘛，伫咱议长、副议长、议员的支持之下，那咱的只要找有所在，希望每一乡镇拢会使上无一个无共款有地方特色的即个佚佗物的即个儿童公园希望互咱的囡仔会使欢喜快乐来成长伫遮后续会开始来往集章。希望讲咱的小朋友去到遐，拢创无共款的所在，就是无共款的即个佚佗的方式希望咱的家长即个休困时会使带着咱的囡仔一个游具设施来甲阮体验有好的建议嘛，希望大家毋通客气随时提供县政府咱的滚动式修正，互咱的囡仔伫咱即个土地欢欢喜喜、快快乐乐来成长。不会下这个等下尝。好，然后再来看右边。
好，再来看左边。最后我们再看到中间，然后今年是什么？蛇年，对不对？都好玩，蛇。OK， 好。那个啦，给你，我那个，我要踩到你的手。不要摔下来，我不会摔下来，我会勇敢，因为勇敢的摔下来。谢谢你哦，鱼，爱你。沪传媒记者林明佑采访报道。沪传媒，陪你充实每一天。